哇，嘟嘟嘟嘟嘟，好咪好咪，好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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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咪好咪，味道有进去吗？哦，可以。怎么自己哦一下？这个味道，这味道可以。梅干菜，哎呀，你都不是，我说就是有一点点辣，你也可以接受的那种。哦，麻声音那么哑，不能吃太辣。看一下有没有味道。豆干有没有？佢烏嘅係咪冰攞伊？不味最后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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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可以，我们把不味丢下去吧。好，芋头有2种。哇，妈最喜欢吃芋头了，我超级芋头控。你看味道会不会变淡掉了？不会啊，芋头会释放芋头它的味道啊。哇哇，好好味，好好味。好，下一波来看芋头。芋头大概20到25分钟吧。把芋头放到下面。咖喱也来关切进度，咖喱，你也来关切进度。